Hi, hello, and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 My name is Lori, and today we're going to be reacting to the Genshin Impact 3.0 special program, the live stream. It's not really the live stream because I am currently streaming this at like 12 p.m. Eastern, so it's been like 3 or 4 hours, but it's fine. I wasn't waking up on a Saturday early to do this. Your girl like works like a day job and like has things to do during the week. I'm not waking up early for this. So we're watching it out. So yeah, if you like watching Genshin Impact reactions and you like JRPGs, then make sure to like and subscribe. I really appreciate it. It helps me out. And yeah, without further ado, we're just gonna get started. Oh, I was like, are we playing hide and seek? What's going on? Oh, this is really cute. 欢迎各位旅行者来到须弥，经历了漫长的筹备阶段，原神的3.0版本与草之国须弥终于要跟大家见面了。可以说啊，须弥地区的开放有着非常特殊的意义。一方面呢，旅行者们可以前往新的国度进行探索，而另一方面，草元素的加入也使得原神的7元素体系最终完成。在之前的旅途中啊。 Actually, let me move my camera because I feel like it might be hiding the subtitles. Have you heard of Erminsoul before? The Dendro Archon is known as the God of Wisdom because her consciousness is directly connected to it. To the people of Sumeru, she's not only a symbol of wisdom, but also of power and kindness. Unfortunately, she disappeared in a great calamity a few hundred years ago. The sages later found the newly born Dendro Archon and whisked her back to Sumeru. Oh! It's Lizard Lord Cusinelli's birthday. She's really pretty. Nilu's Dance of Sub-Zeros is about to begin. The most important performance at the Sub-Zeros Festival. The Goddess of Flowers began to dance. Countless beautiful Parisars began to bloom wherever she stepped. Though we're just tiny people wow. compared to the Divine, we still have to do our best to make sure that the birthday girl feels loved on her special day. The stage is going to be even prettier when it's festival time. I can't wait for you to see it. Oh my goodness. Trainee Horace Ranger Callaway reporting for duty. Ah! Oh! Fly! She's so cute! The withering has been recorded in Sumeru for millennia. It's said that it originates from the depths of the world. I'm afraid we rangers will be battling the withering zones here for a long time. Many plants in the rainforest are already in decline. Look at him! Let's nip that in the bud. Oh, wow. Okay. It's called an Akasha Terminal. It's a tool produced by the Academia that utilizes the legacy of Greater Lord Ruka Devata. You may use an Akasha Terminal to connect directly to the Akasha and access any knowledge you need. Interesting. The Divine Knowledge Capsule should be up for a secret auction within the next few days. Use it, and you'll gain the wisdom of the gods. I need you to find someone, a traveling merchant. What kind of products do you seek, my dear customers? Not a fan of her. Not a fan of her at all. But yes, the music is really great. Oh, those are cool. All will suffer retribution together. You all saw that just now? The Grand Sage ordered us to stop the performance. Maybe they see Lesser Lord Cusinelli's birth as confirmation of Greater Lord Rukadavata's death. Aren't you ashamed of pursuing such frivolous and meaningless activities in this land of knowledge and reason? This is so pretty.
Like, this area is gorgeous. It's extracting energy from the ley line. It looks like he used the divine knowledge capsule. The Sub-Zero's festival. Boss? Go celebrate the birth of that god. Oh! What's happening? Oh, come on! Our Archon created the utopia that is Sumeru City for all scholars who sought validity, verity, and truth, while people like you wish to defile it. Was Aether wearing a little flower headband? Sorry, that was so cute. We don't have any more festivals to waste. Wow, she's a really pretty character. What in the world? Gorgeous! Oh, 在今天的节目中啊，我们邀请了原神的 IP 负责人小罗浩来到现场，来跟大家聊聊有关须弥的一些情况。旅行者们，你们好呀，很高兴也很荣幸和大家再次见面。须弥可以说是备受期待啊，一来呢，我们终于在草之国迎来了草元素；另一方面啊，我们也将见识到一个全新的主题——智慧。那么须弥大概是一个怎样的地方呢？相信不少玩家朋友已经在游戏中遇见一些来自须弥的人物了。如果大家还有印象的话，他们大部分是各式各样的游学者，出现在各个国家进行着形形色色的学术研究。这些朋友就是须弥给大家的第一印象。须弥在提瓦特大陆上的定位是学臣，他能让众多学者和各种年龄身份的研究者，不约而同的去神往。而须弥城就坐落在须弥东部的大片雨林之内，3.0 版本我们旅行者的故事呢，也将在这片新鲜的土地上展开。通过走进茂密的集群，或者说是漫天的黄沙，旅行者们会一步一步的去了解这座智慧的城邦。来到一个新的国度啊，大家可能最好奇的就是这个国度的神明了。在之前的须弥的前瞻短片中啊，我发现草神的七天神像和之前的都不太一样。看上去似乎是个很小巧的神。She looks like a petite god. 是小，很小的。须弥历来呢被称作智慧之国，座右美名的它同样也拥有着古老的经过沉淀的历史。但是须弥的神明呢，小吉祥草王却比这个国度要年轻不少。小吉祥草王是在大约500年前，也就是坎瑞亚灾变之后才刚刚诞生的。他接替了逝去的前任草神大慈树王，成为须弥的至高之神。500岁这个概念可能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是有些抽象，或者说有一种遥不可及的感觉，但对神明来说也许不过是新生伊始。那这样一位幼小的神明，他真的有能力像过去那位留下无数恩惠的大慈父王一样执行整个须弥吗？那这个疑问在一些教令院贤者的心中就渐渐的发芽。既然是这样吗？教令院我已经听说过很多次了，似乎是个聚集了许多学者，掌握了大量知识的大学院，但没想到教令院贤者竟然连神明的力量都可以质疑。大伟哥问到这件事情啊，我们就要先说说教令院的来历了。在漫长的历史当中，须弥历经浩劫，种种险情都被大慈树王一一的化解。大慈树王创造出雨林，使得须弥人能获得安宁的生活，而须弥最初的教令院便是由长久的去追随大慈树王的学者组成，他们各司其职，协助大慈树王管理须弥。Oh my gosh, I'm really excited for this story. Holy crap. 能够理解大慈树王的力量和哲思，那就只能是教令院了。所以在大部分人看来，大慈树王是全知全能的智慧之神。他的离去让所有的须弥子民都感到痛心。那他的消失象征着一个辉煌时代的落幕，一段传奇就此画上句号。那在大慈树王去世之后，教令院的贤者们就开始着手掌握权力，以须弥的管理者自居。细心的老玩家可能已经从八重神子那里听说过了，知识在须弥是作为一种资源、yes. 被统一管理。That was oh my god, when she said that, I was like, wait, what? 该怎么去管理呢？那实现这件事的媒介就是经由教令院改造过的虚空系统啊。这种系统本来是大慈树王的遗产。在经过教令院改造之后，会对知识进行统合和细分，之后分发给民众。那作为接受方，须弥的人会从名为虚空终端
这样一种设备当中去直接获取相关的知识。俗话说啊，知识就是力量。你这么一看，教练员的权力很大啊。那么如果我们旅行者朋友想要去教练员该怎么走呢？如果我们想要去教练院所在的须弥城，我们可以选择从最靠近须弥的城岩去渊出发。那走这条路的话，我们需要穿过一片规模很大，I gotta finish exploring the chasm. 的雨林。这片雨林被称为稻城林，内部栖息着很多极具特色的神奇生物，比如说形态各异的驯兽，还有一些憨厚敦实的驼兽。色彩很鲜艳的鸣蚕鸟等等等等。那同时雨林内比较潮湿的气候和富集的草原素也令这一带的植物，长势很凶猛。借由这些特殊条件，雨林内部有着独一无二的很奇幻的景色。那这片区域神秘又复杂，自然也潜藏着不少危机，比如有一些破坏生态平衡的污染啊，比如说让行人陷入麻烦的一些元素魔物啊等等。那须弥呢，就有一支队伍是专门应对这些情况而成立的，他们聚集在稻城林的化成锅，人们称呼他们为寻灵员，而寻灵员。So them being in the trees reminds me so much of that area in Final Fantasy XIV. 应该就是我们的寻灵官提纳里了吧？没错，寻灵官提纳里是一位主修植物学的学者，他来自教令院的六大学派之一，同时也是其中规模最大的学派申论派。以优异的成绩毕业之后呢，提纳里他没有选择留校任教。I love the way that they designed him. Like his, it's just 植物的寻灵官。Like his clothes and stuff, it just and the colors. 之前遇到的一些深受研究课题和论文折磨的须弥学。Yes, the Lahi area. 看来提纳里可以称得上是年轻有为了吧？就虽然教令院有很多学者都认为啊，提纳里你这个学霸跑去当寻灵官有些大材小用了，但他自己呢是相当的。乐在其中的感觉。提纳里他作为专家，拥有很丰富的知识储备，工作态度严谨细致，对同伴和下属呢也十分的关心。他在巡灵队里面很有名望，是公认的一个领头人。不同于有些只关注刻板研究和书面知识的迂腐学者，提纳里他说话干脆，做事利落，同时又很会对症下药。有他在，遇到危险的人就能快速的脱离险境，获救者们通常也都很感谢他。但是在被救的人里面，偶尔也会出现一些屡教不改又总是惹各种麻烦的人，他们会乱扔垃圾，污染环境，乱吃森林里的毒蘑菇。Or eat poisonous mushrooms in the forest. 都会毫不客气。Teach them a lesson. I love that he's an environmentalist. 是在互相制造困难呢。Don't litter. Don't eat that mushroom. 是，除了人为的因素，雨林自身也存在着不少问题。比如说寻灵队们正在治理的一种叫做死域的现象，它会危及雨林中各种动植物，甚至是穿行其中的人类的生命，只有神之眼持有者才能抵御它的侵蚀。那有关死域的更多故事，大家可以在须弥的魔神任务以及提纳里的传说任务锅湖之章中去更加深入的了解。接下来的这位角色柯莱是一位见习巡灵员，听上去应该是提纳里的下属吧。柯莱他既是下属也是学生，早在加入巡灵队之前，柯莱有一段沉重的往事。他经历过，I loved the manga. The Genshin manga was so good. 最终呢，在蒙德，I'm so happy to see her. 西风骑士团救下，当时曾经在须弥教令院求学的丽莎就联系了他的老师，于是柯莱就被教令院的使者赛诺带回了须弥。这段往事也就此告一段落。现在的柯莱长大了好多。She has. 看来他在须弥成长得不小。She's so big. 确实啊，成长的过程呢，总是会面临挑战。童年的经历让柯莱他变得有些与众不同。他虽然有丰富的野外生存经验，但是呢，却缺少基础的人文知识。所以现在的柯莱呢，他一边跟着提纳里师傅识字，认字，一边呢在寻灵。Wait, she's learning how to read. Oh my goodness! 成为一个热情善良、有能力去帮助他人的人，为此他付出了很多的努力。再加上师傅的悉心教导，还有寻灵队同伴们的关心，他确实成长得很快。真是让人欣慰啊！这种走向美好未来的感觉。是，当前身处寻灵队的柯莱已经跟之前有很大的不同了。那么他今后的变化呢？就请旅行者和我们一起去见证吧。那么在告别了稻城林之后，终于要来了吗？这座围绕巨树建成的城市应该就是须弥城了吧。是的，须弥城依托巨大的圣树而生。The Divine Tree. 它拥有上下很多层结构，
那大家从树根处出发，最先见到的是很具有生活氛围的大巴扎。这些极富须弥风情的建筑群里有不少大家将来会经常拜访的场所。This is a pretty cool city. 我们的老朋友啊，比如说冒险家协会。Got Catherine. 还有一些呢，只是新的面孔，比如说祖拜尔剧场、普斯帕咖啡馆等等。看来在学术之城啊，一杯提神醒脑的咖啡是必不可少的。确实，说到学术啊，我们从大巴扎再往上走，就终于会抵达位于我们树干中间部位的教令院。在这里呢，大家会见到一些讨论或是独立思考问题的很多学者。我们在前面的介绍中提到过，教令院共有六大学派，从属于六大学院，每个学院呢都有自己的代表颜色和代表标志。大家如果来到教令院，如果搞不清眼前学者的身份，可以通过辨认他们身上院徽的颜色去区分他们的学派和学院。哎，说的我有点好奇啊，自己可以加入哪个学院呢？刚刚说教令院是在树干的中间啊，那也就是说在上面还有别的地方吗？哎，对，在靠近树顶的位置呢，有一座人迹罕至的宫殿，它坐落在这么独特的地方，可能察觉这一点的大家心中已经有了一些自己的猜测吧。不过想要进入这个宫殿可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那实际上虽然须弥城里面又热闹又繁华，来往的客商旅者呢可能会察觉，大多数须弥城市人对于大慈树王的传说耳熟能详，但对于现任的小吉祥草王却知之甚少。那须弥城受到教令院的严格管控，我们的旅行者如果想做一些有意思的事，可能会在这里遇到不少限制和麻烦。If you want to do something fun, good luck. 奥摩斯港或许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我听说奥摩斯港是与须弥城不同啊，是一个很自由的商港，然后汇聚了众多的商人和旅团，说不定从他们那里啊会听到许多新故事啊。确实，奥摩斯港呢，它是承载了须弥对外贸易的港口。Wow, 这里有许多来自其他国家的商人和他们的船队。由于这一带人员混杂，交易频繁，位置呢又远离须弥城，它受到教令院的管制呢会相对宽松一些，算是在须弥方便进行灰色交易的一个地带啊。众所周知嘛，交易就一定会出现商品。我好像明白了，这里应该要多利登场了吧？啊，对，没错，下面就有请我们神奇的旅行商人多利。又是一位很可爱的角色啊。作为一个爱财如命的商人啊，多利啊，他只要有钱什么生意都敢接，只要你买他的货物，他就会以极大的热情来对待你。多利非常有意思，他身上同时拥有很多个须弥之最啊，最不可思议的渠道，最神奇的商品，最难以预测的出没地点和最离谱的要价啊。虽然他报价总是很惊人，但是如果想得到一些无法从正常渠道购买的特殊商品，须弥人还是不得不和他进行交易。而且多利确实是一个销售奇才，他能用精湛的话术说服客人们乖乖掏空腰包，就连神秘的灯中精灵都会为他提供帮助。在我们 3.0 版本中，须弥的魔神任务第一幕 So anyway, moving right along. 与暗灵和第二幕千朵玫瑰 Our conquest, let's go! 都会向玩家朋友们开放。而整个须弥的主线剧情将会从 3.0 一直贯穿到 3.2 连续三个版本放送给大家。哦，这么看来这次的剧情信息量很大呀。Hasn't it always been substantial? 无论是对于我们这些内容创作者来说，还是对即将启程前往下一站的旅行者来说，我们的旅途都进入了一个新的阶段。这是一个传承、转折和延展的阶段，富有生命力，当然呢也会极富挑战性。我们会怀抱着一直以来的原则和坚持，继续去探索、去创新，竭尽我们的所能，为旅行者们提供更丰富、更优质的内容。也衷心希望我们的玩家朋友能在全新的土地上感受到这种生命力，看见新的可能和新的缘分，去进行享受在须弥的这段旅程。谢谢，感谢小罗浩同学的分享。那相信大家已经对草之国有了一个初步印象。Dawei is so cute. 不过除了角色和故事啊，我也很好奇啊。Like it is literally always such a joy to see him. 在当中又有哪些值得关注的内容呢？那就要请大家继续深入须弥去一探究竟了。接下来啊，就请大家和我一起去探索须弥地区的野外风光吧。小罗同学，先走一步啦。两位同学久等了，大伟哥好，大伟哥好 ，I look clean。欢迎回来，旅行者们。刚才我们已经聊了不少须弥的故事，还有风土人情。那接下来我们还邀请了两位制作组的同学，
和旅行者们一起走进须弥的野外，聊聊这片奇幻天地的区域设计和战斗设计。那现在认识一下我们两位。旅行者们好，我是关卡设计师。Hello, a level designer. Let's go and combat designer. 我是阿强。好的，既然两位是我们的向导，那我们应该从哪里开始去了解须弥的大世界设计呢？那由我来先开个头。其实从之前的一些宣传视频呢，大家都应该有了解到，须弥同时存在着雨林、沙漠，还有各种各样充满异域风情的场所。那么我们设计须弥场景的时候呢，I cannot wait to explore this. Oh my god！ 比较对立的场景主题。我们在宣传视频啊，多多少少都有看见过一些啊，但具体到 3.0 版本呢，在这个版本里啊，那旅行者会领略到什么样的视觉内容呢？Hi Suni, how are you? 展现给旅行者的是以森林为核心的场景。在创作过程中呢，大世界的团队成员们一起用森林、植物等元素，脑洞出了一些具有不同视觉体验的奇幻。What the heck? That reminds me of Enconomia, or not Enconomia. 由此引申出了一些新的意象，比如生命、成长与幻想。其实也不都是正面的意象，自然而然也会想到枯萎、凋零、死亡之类的概念。对对，我们把这些关键词反映在玩法上，构思出了可以发生三态变化的物件，它代表着植物生长的几种状态，每个状态都有不同的反馈。Yes, watch out to me. 哎，稍等哦，在前传短片里啊，我们确实有看见过多态转换这个概念，但可能大家都还不太熟悉啊，你们能多介绍一下吗？多态转换这个理念是围绕草元素产生的燃烧、绽放还有激化三种反应而诞生的。有一部分草元素物件可以和火、水、雷三种元素交互，产生形态转换。这是一种须弥地区特有的生态特征。Yeah, we saw this in one of the videos, I believe. 你会变得更强了。是的，我们刚刚说到生命和凋亡这种对立的概念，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想到这个概念能不能成为世界任务的主题呢？所以我们构思了代表生命的森林中的小精灵，还有代表凋亡的死域，这两者的对抗就是 3.0 版本世界任务的核心了。这些小精灵的样子很有趣、啊、cute， what the heck， 他们是不是也和提瓦特的人类一样，有着自己独特的生活圈子？关于小精灵们的渊源呢，还有生存方式都是很有意思的。不过为了让玩家朋友们能够更自然地接受新设定，我们会去细致地刻画小精灵与须弥居民的关系，增加玩家的沉浸感。回过神来的时候，旅行者们就与这些森林朋友们一起踏上了冒险旅程。玩家会和他们一起游历穿越下雨的雨林、Oh my god, I can't get over it. Like that's it's so pretty. 巨大的蘑菇组成的山，What the heck? 以及沉睡在山边的庞大机械奇观。每当玩家踏入一个新的神秘场景，都会发现更多小精灵的踪迹。在这些小精灵遇到同类或者人类住民之后，又会发生更多的故事。看来这会是一次奇妙的旅程呢。Yeah, it does. It reminds me a lot of Studio Ghibli as well. 是下一片没有任何生命气息的凋亡森林。看上去有阴森森的。It looks so spooky. 对呀、啊，这里发生过什么故事呀？这个我还是现在卖个关子吧。剧情相关的内容还要等大家亲自来体验。No spoilers. 我只能说，森林中还有很多故事与秘密。等待着旅行者们去发现。I just noticed the slime in the background. 谢谢阿强和阿强带我们游览了须弥的野外风光。不过离开了城市啊，肯定少不了需要战斗的场合。我也来请教一下阿强，旅行者在须弥的战斗会有什么新变化吗？提到战斗中的变化，那还是要从草元素以及草元素相关的反应开始讲起。She's really pretty. 刚才我们已经在多态转换里提到了草元素的三种反应。燃烧反应我们之前已经接触过了。草和水所产生的绽放反应，草和雷所产生的激化反应，都会在 3.0 版本中实装。Everyone hydrate! Thank you, Mimi! 这两种反应的变化形式会更多样，产生的效果也各有不同。是的，生物受到水元素与草元素影响后，将会引发绽放反应，产生草原核。草原核可同时存在一定数量，如果达到上限后，再产生新的草原核。或者在持续时间结束后，草原核互相爆发，造成草元素范围伤害。火元素接触草原核时，将会引发烈绽放。Aaron, you know what? You're not wrong. I just really like women. 则会将草原核转化为具有追踪能力的闷声弹。如果生物受到雷元素和草元素的影响，就将发生原激化反应，使其处于原激化状态。
Quicken. 处于原计划状态下的生物受到雷元素攻击时，将引发超激化反应，提升此次攻击造成的雷元素伤害。Ooh. 受到草元素攻击时，则会引发慢激化反应，提升此次攻击造成的草元素伤害。相信这些新的元素反应会给大家带来一些不同的战斗体验。在 3.0 版本中，除了草元素旅行者外，提纳里与科莱两位新角色也是使用草元素力进行战斗。新角色的技能啊，应该也是大家很关心的，快来给我们讲讲呗。那我们还是先从提纳里开始讲起吧。提纳里的瞄准射击可以进行二段蓄力 Two levels, OK。命中后还会产生能自行锁敌的藏运花式，它的元素战技能产生时运领域，神秘的幻象会持续嘲讽其中的敌人，并使接下来三次花旅剑蓄力所需的时间减少。释放元素爆发时，会发射大量能够自行锁敌的缠藤剑。缠藤剑在命中敌人后还That looks so cool. What the heck? 提纳里的重击和元素爆发都会造成多段伤害。配合草元素反应可以造成伤害。Oh my god！ 在日常冒险时，提纳里的生活天赋会在小地图上显示周围的须弥区。Okay. Oh, that is so nice that we get a character that early on. 多有心得啦。So he helps with exploration. I love it. 包含了很多花草的元素啊。是啊，尤其那个蓄力剑的效果。毕竟他是一个热爱植物的少年嘛。提纳里的学生科莱是一位非常可爱的少女，在野外进行探险时也有着她独特的战斗方式。科莱的元素战技将投掷飞叶轮，在飞出与返回时对触及的敌人造成草元素伤害。I love the way that she throws her爆发则会令科里安巴兰在区域中不断跳跃，持续对其中敌人造成草元素伤害。Oh, what? Why does that remind me? That reminds me so much of Amber's skill. 飞行冠军。还会降低队伍中角色滑翔消耗的体力。Oh, it's a boomerang. Okay. 飞行冠军吗？嗯，我猜应该没有吧。这可能是因为仰慕安博他自己偷偷练出来的技能。I was right. 最后一位要介绍的小精灵多利，是一位雷元素辅助型角色。That is so cute. 元素战技发射的断除烦恼炮，命中敌人后将产生两枚能自行锁敌的售后服务弹。他的元素爆发将召唤能与附近的角色相连的灯中。So anyway, how's everyone doing today? 与元素能量。此外，角色与灯中幽精之间的连接触碰敌人时，将会对敌人造成雷元素伤害。当旅行者选择多利来合成角色与武器培养材料时，还有一定概率返还部分合成材料。这可是神奇的多利啊！从他的口袋里多变出点什么也很正常吧。另外 3.0 版本中也会有一些新的武器与圣遗物，这其中也包含了一套须弥风格的锻造武器哦、oh? 两套新圣遗物深灵的记忆与噬金之梦，大家可以通过挑战 Wait, I need to see the artifacts. OK, Elemental Mastery Phone and Adventure Bones. 那么在了解了新角色 I'm gonna have to look back on those later. 是不是就该来到野外在实战中试试看了？那就先来看看外形非常有趣的驯兽之王翠翎孔驯吧。他也是驯兽吗？你看他的姿态和动作，That's so cool. 跟印象里那种驯兽那种小巧。Honestly, it does look like a chocobo a little bit. 有一种山林之主的气魄、啊。A little bit. 这可能就是进化中的奇迹。Like a chocobo peacock. Oh, this design is amazing. Actually, this is a very very cool enemy. 而如果在未触发这种状态的时候 ，Oh no, I love it. 元素陷入燃烧状态。则会变得枯焦。What if we not fight it and actually pet it? Can we take it into our teapot? 这种战斗方式有点极端啊，但还蛮有趣的，大起大落，有很多变化。还有撤电术也值得一提，它与我们之前见过的是fine. Oh, looks amazing. 撤电术会在根部或者花冠处凝结成类似于雷元素核心的器官，而这种器官转移时将会改变撤电术的形态。凝聚出银级花蕊或虚级花蕊，哇、wow. 哦！同时存在时，会相互吸引，并在相撞后引发强大的电荷爆破。旅行者们可以来亲自挑战一下。在须弥的一些地区也隐藏着新的遗迹怪物——遗迹龙兽，它会周期性。Oh, why does it have a tail? 还会根据之前受到的伤害的主要元素类型来提高对应元素的抗性。
也是非常危险的存在。是的，冒险途中大家或许还会发现前所未见的 Now why is it got a tail? Oh, they're so cute! 旅行者们可以与他们多多互动。好的，听完你们的介绍啊，我也迫不及待的想要早点来到 3.0 版本来体验体验了。你们制作了这么多内容，有什么话想要对屏幕前的玩家说的吗？在须弥的大世界中会有非常多有趣的内容。Very interesting content. 无论是战斗还是区域玩法，我们都希望旅行者可以从中收获更多与以往不同的乐趣。我们也期待他们早日与玩家朋友们见面。须弥的开发对我们团队也是一段难忘的经历，这些旅程中的体验是我们与大家共同构建出的美好回忆，也是献给旅行者的独一无二的故事。那谢谢两位和我们一起探索了奇妙的须弥大世界，也请旅行者们稍事休息。Time for a quick break. OK. 我们一起来了解3.0版本的活动吧。回头见，大伟哥，再见。They're so long. 欢迎大家回到3.0版本的前瞻特别节目。刚才我们穿过了茂密的雨林，感受了草之国须弥历久沉淀的智慧，还有神秘的异域风情。没错，那么也希望各位旅行者可以早日踏上前往须弥的旅程。是啊。不过在那之前啊，我们还是请原神的战斗设计师鸡哥来跟我们聊聊，在须弥之旅中啊，我们还会遇到哪些新奇活动吧。好的，旅行者们好。来到须弥之后呢，各位旅行者也可以去往游历各处，体验一下不同的活动玩法。比如说最近啊，奥摩斯港，也就是须弥的最大的港口，里面有一家玩具店 ，A toy store。这家玩具店的工匠们呢，正在为开发新玩具而苦恼着。那对于像我们这些缺乏童心的大人们来说，做出富有童趣的玩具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所以在活动雕琢童心当中，旅行者将和科玩一起在须弥的各处寻找素材，帮助工匠们收集创作灵感，获取巧思手艺，来兑换店员们提供的报酬。雕琢童心啊，确实很适合跟柯莱一起玩。Wait, did we get a free? I didn't even see that we got her for free. That's amazing. Let's go. 这次活动啊，不光是柯莱的新剧情。当玩家体验这次活动的引导任务“雕琢南宫”时，不需要大家达成任何额外的目标，就可以直接邀请柯莱进入到自己的队伍。那你刚才有说到，柯莱和旅行者要去收集玩具创作的灵感，但灵感这种很虚无缥缈的，到底怎么去收集呢？啊，其实呀，灵感是有很多种途径可以去积累的。第一种途径呢是，Oh my God, I cannot get over how like ridiculously ugly and cute they are at the same time. 这些奇妙的生物呢，都是童话故事当中的常客。我们将它的身形拍摄下来，就能够作为这些玩具外形的参考。Oh, this is so cute. 还有一些包含丰沛繁复的物种，它们也是值得留影的对象。第二种途径是挑战，也就是玩家耳熟能详的战斗玩法。玩家与须弥野外的两种巨兽对战，考察它们的特性，完成一些特殊的作战目标。这些异种魔兽的进化演变呢，也同样充满了奇幻的色彩，值得玩家好好去研究。I'm gonna have to main, yeah. 第三种途径是疾行，也就是大家常说的跑酷。在须弥的密林当中，不断的穿梭、跳跃、跨越障碍与险阻。在极速冲刺、收集冒险币的同时呢，大家也可以顺便熟悉一下须弥雨林中的地形。最后一种途径则是让大家与更多的新敌人进行战斗，通过这些战斗呢，来充分的了解和体验须弥野外的生态，并且也能够去接触新的元素反应效果。在这项挑战中，触发激化、绽放等相关的不同反应时，还会产生特殊的冲击波，辅助大家完成这些挑战。I can't. 看下来，这些玩法大多都是在须弥的野外进行啊。那通过这种方式啊，旅行者应该也能更好的去了解须弥啊。是的，那通过留影、挑战、极行和利用新的元素反应战斗这几项玩法呢，大家既能够更快的熟悉须弥野外的环境与战斗方式，还可以收集到一些称为随想草稿的物品，将它们交给店员，从而换取珍贵的木刻部件，将这些部件组合成可爱的小精灵木刻，可以放在活动的展台上，希望他们可以让孩子们再次展露笑容。哎，真是一个很有童趣的活动啊，那很符合须弥啊，给我留下那种奇幻的这种印象，就像置身于童话故事中一样。是呀，
那除了刚才的活动之外呢，还有一些挑战活动可以给大家提供非常新鲜有趣的战斗体验。比如接下来要给大家介绍的这个叫做异神的论证的活动。These trials. 在这个活动当中，我们为大家提供了完整的试用队伍。这些队伍对大家本身的角色练度没有任何要求，而且呀，在这次活动的秘境当中，玩家还可以使用一种特殊的药剂，这些药剂可以使自身的思维快速运转，从而可以在战斗当中看到有如时间停滞一般的奇妙景象。哎，是不是可以趁这个时候我们可以去偷袭一下？其实啊，在这种状态下，角色和怪物双方都是静止的。That's amazing. 玩家可以通过取景方来捕捉敌方的破绽。All right, everyone, stop, real quick. I need to take a picture. 并释放一些特殊的技能。当玩家捕捉的破绽突破一定数量的时候呢，这些特殊技能的威力还会得到提升。通过不断的击败敌人，大家可以积累异神力量。This is actually really cool. 从而最多使用三次这种药剂。在此之外呢，一些怪物的身上还会存在一些特殊的金色破绽，捕捉这些破绽也会大幅的提升异神药剂的积累量。Fatal Frame。除了异神的论证之外呢，在 3.0 版本还有一项能够随机抽取增益效果的挑战活动，叫做片剂伸延。在这个活动当中，大家可以自己组建队伍，而系统也提供了一些试用角色供大家选择。每一个试炼分为三轮挑战。在挑战中，大家每次使用特殊装置，则会随机激活一种或者多种增益效果。挑战中，我们还是需要能尽可能的击败更多的敌人来获取评分，从而获得对应的文章。那在快节奏的战斗挑战之外呢，有老朋友沃尔曼组织的密宝迷踪活动，也会在 3.0 版本再次和大家见面。这一次啊，旅行者又可以和沃尔曼以及他身边的小仙灵进行合作了。当旅行者带上小仙灵结伴寻宝时，可以根据沃尔曼的藏宝图前往埋藏宝物的区域。That's a new color, right? We gotta get everyone's gotta get the green silly. Obviously, unless you haven't done this event before, then you probably want to get something else. I don't know. This event's really fun. I like it. The weed silly. 当然，大家最后还是可以选择一种颜色的小仙灵道具进行兑换。No, get the green one. 装备之后呢，就可以唤醒它陪伴自己一起旅行了。最后，在 3.0 版本，我们还会再次开启地脉遗勇活动，旅行者们不要错过哦！这也是大家非常期待的刷狗粮活动。地脉遗勇的活动啊，对于角色的培养，We all love the ley line overflow events。新版本的角色活动起源，鸡哥也给我们介绍介绍吧。没错，我刚才还在纳闷，为什么大伟哥迟迟不问角色活动起源的事情。那么好，我们现在就赶紧来看一看新版本的角色起源都有哪些角色会出场呢？在 3.0 版本第一期的角色起源中，全新角色缇娜里将在寻玉议会活动中获得概率 up， 而在同期的角色活动起源二中将会开放钟离的复活活动。Should I finally see six him？也会作为 I think I'm missing like what two constellations。需要提醒大家的是，缇娜里并非限定角色，他会在 3.1 版本更新后加入常驻起源。在第二期角色起源中，大家的老朋友甘雨和珊瑚宫星海这两位角色都将会迎来复刻，而新角色多利也会出现在第二期的两个角色起源中，获取概率大幅提升。好的。那谢谢鸡哥啊，一口气给我们分享了这么多的这个活动内容啊。They're finally adding five star character, like new five star characters to the standard banner. 和未来规划，是不是鸡哥也可以给旅行者们透露一点点呢？当然可以了。我们的系统设计师同学，Why didn't they do that for any Inazuma characters？ 也给大家准备了一些优化和更新的内容。首先，对于各位还奋战在诸圣秘境当中的旅行者们，我们有一个好消息要带给大家。Yeah, why would they not? Why would they not add? I'm confused. 在 1.2 版本前更新的五星圣遗物，现在都可以在环圣奥迹系统中进行转化获取了。在环圣奥迹系统当中呢，Oh, you know what? They're probably adding. Maybe they're adding him because there's no Dendro in standard, or like you can't get a Dendro from standard. 五星圣遗物。That's probably the reason. 此外，在新版本中，我们也准备了三个全新的小道具，王树瑞佑、试验型超燃灯和鱼线稳定器。王树瑞佑可以使旅行者在使用该道具后直接获得附近树木的木材。试验型超燃灯会通过消耗矿物来提高食材加工的效率。哦。而鱼线稳定器
则可根据过去钓获的鱼类数量，在钓鱼张力处于最佳张力区时，提供不同等级的提升效果。Listen, I love fishing in this game, so fishing updates, let's go. 进一步的提升玩家的体验，让大家能够更畅快的进行冒险。没错，那与此同时呢，还有一个关于未来版本的消息。3.0 到3.2版本的持续时间会调整为5周。Oh, this I already heard about this. 我们也会相应的调整版本内容计划。Damn, I gotta take note of this. Does anyone have a? Can anyone screenshot this for me and post it in Discord? 其实今天啊，我也给大家带了一个有关新地区的情报。I can't believe they actually posted a roadmap. That's wild. 虚拟地区的音乐 almost 也会和地图 2 years and we finally got a roadmap. 在宣传视频中啊，大家已经对虚拟音乐有了初步的印象。那么接下来啊，我们给旅行者准备了虚拟音乐的现场实录啊。让我们一起感受一下虚拟音乐的氛围吧。Shut up. Oh, thank you. Oh my god. Oh my god. I literally wore my Genshin concert shirt. I didn't know that there was going to be an actual like a concert today. Hello? Is it quiet? Give me a second. All right, hopefully that's better. Oh. Wow. This is the London Philharmonic? Love that. This music is really pretty. Rats! Stop! Here I come! If you know, you know. I hate this. Oh my god. What? Wait, what instrument was that? Isn't that a quote from Aladdin in Kingdom Hearts? It is. It is. Coconuts. Oh, that one's cool too. What? Look. Oh my god. Oh my god. My, he is jamming. Okay.
Okay, my man shirt though. Dance, water, dance. Oh my god. Look at them in the background. Let's go. Oh, wow. What the heck? Okay, now play the off-steer song. This is the battle theme? This is amazing. Earlier I heard someone say, how is the orchestra more diverse than the Genshin cast? I'm truly so glad that they did bring in like a diverse folks for the orchestra. This is fantastic. Where's the Mobius theme when you need it? hi, Rizumu. I love it when my games start interlapping. Is that the right word? Is that a word? Interlapping? Yes, it is. Sorry. Oh, damn. Oh, this part right here, so good. Let's fucking go. Interlapping is not a word. It's actually overlapping. Thank you so much for correcting me. Honestly, I love that they do these. I love that they do the orchestras. I think it's wonderful. It sounds like, listen, my brain is mush right now. I was thinking interlapping too, because of like, I was thinking of interlinking. Let's fucking go. When is Kingdom Hearts Mickey joining Genshin? Disney would never. Shaking my ass. They are popping off. Let's go.
good shit. Doesn't seem so bad. 这次的须弥音乐呀，能够听出非常浓郁的异域风情。是的，我也有这种感受。此次原神的音乐制作团队 Hoyo Mix 与伦敦交响乐团以及明月艺术家们合作，克服疫情和地域时差，共同完成了须弥地区的音乐录制。Amazing. 在管弦乐基底之上，加入了许多特殊的传统乐器，比如乌德琴啊、西塔琴啊、班苏里迪等等。我们也将在后续阶段陆续给大家带来须弥音乐专辑和音乐制作的幕后故事。希望大家在进入到3.0版本后啊，能够感受到与蒙德、里约、道奇地区完全不同的音乐风格。此外，3.0版本期间啊，我们也将发布版本 PV 主题专辑《流星的轨迹》。该专辑啊，将收录自1.1版本起 Hoyo Mix 音乐团队为原神版本 PV 创作的原声音乐。I'm so excited for that！ 这张全新的专辑啊，也是原神与旅行者们共同的回忆。在未来，我们的冒险之旅也将携手并进，不断延续。Hand in hand. Oh heck yeah! Oh my god, I'm excited for that. Hand in hand, kind of like my Nendroids here. I always have them sitting in front of me. Aren't they cute, y'all? My traveler Nendroids. They're holding hands. If they will not be reunited in the game, they will be reunited in my house. No, I don't collect Funkos. These are Nendroids. He's very pretty. They might in like 10 years. I know. I love when they do anything with the OST. Like, I just love music and video games, and I love that Genshin is just so like passionate about their music. 与新的奇遇相逢，是冒险故事里永恒的主题。我们期盼着旅行者们在须弥的旅途中也能获得惊喜与感动。每一次和旅行者们做内容分享，对于我们来说啊，都是历练与成长的过程。除了将反复雕琢的游戏内容呈现给玩家，我们同样希望可以将对原神、对游戏的热爱传递给屏幕前的所有人。虽然今天的节目即将结束，但旅行者们的冒险永无止境。就让我们在新的故事中再会吧，旅行者们，再见。